一个人住老小区，没有洗衣机的生活。今天一下班就去市场看洗衣机了，每天也只有下班才有时间去忙自己的事。下午5点半下班，直接来到市场。这边市场也有好几个，我只转了这一个比较大的市场。这边全是卖家具电器的。先看了一个双桶洗衣机，一边洗一边脱水，容量也还比较大。问了一下价格，老板说这个双桶要550，最便宜也要500。这个价位感觉不太合适。第二天中午抽出自己午休的时间，最后在一位热心的姐姐家里选定了一台自动洗衣机。前期视频说到室友把洗衣机搬走了，这个姐姐就说她家里有一台闲置的洗衣机，就用了1个月，说让我直接搬走吧，也不用出钱。最后我还是给姐姐丢下200，这样用起来心里也比较踏实。把洗衣机搬回来，最后试了一下这个洗衣机，还挺好用的。自己到市场里买的也不干净，这样通过熟人介绍的，用起来也放心。忙完了也该吃饭了，今晚做一个西红柿鸡蛋面。先来打一个鸡蛋，再把鸡蛋打散，锅里倒入油，把打散的鸡蛋倒入锅里，再倒入西红柿，这样西红柿鸡蛋面就做好了。就这样，家里的电器一点一点也增多了。一个人住在450的出租屋，每天过得平平淡淡的生活。